10月24日对于郑元畅来说可谓是圆梦的一天，他终于见到了自己的女神巩俐。当晚沉浸在兴奋中的郑元畅在微博晒出与巩俐的合影，并高呼耶，我看到本人了，好美好亲切，我腿软了。照片中郑元畅一如既往的帅气，巩俐则依旧走性感路线，抹胸妆性感而高贵，连粉丝都忍不住赞叹。娱乐99整理报道。